作为抗日英雄的后代，却甘愿为美国服务，带领团队帮助美国造战机雷达，甚至还以此来威胁中国。在那之后，他还被拜登提名为国防部副部长，在很多地方引起了不小的争议。那他为何要为美国服务呢？拜登提名他的目的又是什么呢？点个关注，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吧。2021年4月，拜登公布了多项政府人士的提名，而在公告的名单中有一个华裔的名字，而这个华裔名字的人直接被拜登提名为了美国国防部的副部长，他就是徐若冰。自此，徐若冰成为了美国有史以来职位最高的亚裔官员。这样的提名其实也颇具讽刺意义。可能对于大陆来说，华裔能在美国担任高官些许有些自豪，可能就是我们心里的民族自豪感。但事实上，徐若冰是有台湾背景的。最让我们气愤的是，徐若冰竟然负责美国对台出售武器，可想而知他的立场。拜登提名徐若冰，或许是美国一种狡猾的策略，也可能是徐若冰背后的专业背景。因为他曾在雷神公司中带领团队研发了 F-35 战机雷达，这让美国军事的力量一下子就提高了上来。事实上，拜登让华裔来担任高官，也是出身于拜登自己的目的，因为这是他首先打出的多样化口号。在这个口号下，你能看到在美国高官中有许多亚裔、拉丁裔和印度裔的身影，例如华裔的徐若冰、卢佩宁等人。在多样化的政府背后，就可以看见拜登为什么要这么做了。因为亚裔人在美国人口占 5.6%， 并且每年都呈现上升的趋势。相比于其他族裔，亚裔的经济能力和教育能力更高，并且在各个领域非常出众，能够为美国带来贡献。这对于美国来说是好事，并且让华裔成为高官，更能激起美国国内华裔的奋斗向上的动力。另外一点，美国的民主党一直拥有着华裔的选票，而徐若冰成为在高官之后，许多华裔就会对拜登所在的民主党有好感。随着华裔人口越来越多，他们在选举的分量也越来越大，就成为了美国民主党所拉拢的对象，以便在拜登连任时，华裔能取得关键的作用，让徐若冰成为美国高官。一方面是因为他所带来的效益可以让自己获得支持，另一方面就是看中了徐若冰在军事方面的实力，这将极大地提升美国自己的军事力量。作为抗日英雄的后代，却甘愿为美国服务，甚至还被拜登提名为美国国防部副部长，在很多地方引起了不小的争议。那么徐若冰为何要这么做呢？1953年，徐若冰出生于中国台北，他的爷爷徐康良曾在抗日战争中奋力杀敌，随后便跟随蒋介石退守台湾。在中国台湾，徐康良被任命为空军副总司令，但他并非是台独势力，反而主张台湾与大陆的和平统一。而他的父亲徐乃立是一个历史学家，在新布伦瑞克大学里当教授。虽然他并没有经历过抗日战争，但他对日军犯下的种种罪行深切认知，多次在中国开过研讨会，呼吁日本应该为自己犯下的罪行道歉。此外，徐乃立还多次通过文章和演讲等方式表达了自己对祖国统一的强烈意愿。作为爱国的徐康良父子，怎么也不会想到自己的后代竟然会给美国效力，还给提名了副部长，真是够讽刺的。徐若冰在10岁时便跟随家人一起移居到了美国。学习刻苦的徐若冰先后获得了加拿大与美国多个名校的硕士学位。毕业之后，徐若冰便就职了美国著名的军工企业雷神公司。徐若冰在进入雷神公司后，便很快便受到了重用，并参与了电子战机和无人机等研发的工作。最出名的莫过于他带领团队研发了 F-35 战机雷达的项目。这样的成果让徐若冰在美国被称之为 F-35 战机雷达之母。当时许多同行看到她是个女性，并不会觉得她能带来什么成绩，谁也没想到她就是 F-35 战机雷达之母。随着徐若冰凭借自己过硬的技术和脚踏实地的工作，让她赢得了同行们对她的尊重。在业界摸爬滚打攒足经验之后，徐若冰便来到了美国陆军任职，担任了陆军主管，并负责和军备采购预算的工作。在军队预算的紧张时期，是徐若冰制定了长达30年的经费计划，让美国研究能够稳定进行，不会因为资金短缺而终止项目。
在军队里，长官大部分都是男性白人主导，很少会有其他族裔的人出现，更别说是亚裔女性了。这也恰恰能说明徐若冰的实力强劲。徐若冰接受的是美国教育，也是被美国所重用，选择对美国效忠其实并不感到意外，但显而易见是他与他的祖父完全是两个不同的理念。他的祖父虽然是身在中国台湾，但一直心系祖国，并渴望台湾与中国大陆统一，而他的后代却在美国担任高官，真是让人感到讽刺呀。作为抗日英雄的后代，却甘愿为美国服务，并被拜登提名为了国防部副部长。那么拜登为何要提名于他？这么做的目的又是什么呢？在提名徐若冰之后，我们不禁怀疑拜登的动机。徐若冰固然是对美国做出了贡献，但现在已经退休了，还能对美国有什么价值吗？一方面的原因是徐若冰在空军领域的研发能力表现出色，能够为美国带来效益，并且徐若冰在雷神公司期间就参与了 F-35 战机的研制计划，并且还成功研制出了天线雷达。战斗机是攻击型武器，在作战中任何一个微小的改动都有可能带来意想不到的变化，这样卓越研发能力的人也正是美国现在所需要的。而且现在军事研究都是有保密工作的，指不定现在徐若冰就在背地里偷偷研究新的武器呢。从各个方面，徐若冰的实力是不容小觑的，但主要的原因还是因为他可以拉拢华裔的选票，为拜登的连任能够打好基础。虽然华裔人数少，但也是选票不可以失去的。不过对于徐若冰这类长期在美国卖命，在美国当高官的华裔，他们的心里已经被美国的思想所侵蚀，心里早都认定自己是美国人了，并且在一些情况下，他们很有可能会充当反华的领头羊。毕竟他们的面貌就已经能让西方的媒体大肆宣扬了，他们也早已经是名副其实的香蕉人。在美国的社会中，民族歧视这个问题一直存在着。当徐若冰被拜登提名为副部长时，多数人都表达了自己的质疑和反对，他们认为华裔是不能够成为美国的高官，而白人才可以担当如此重任。作为全世界最发达的国家，政府高官基本都是白人掌权，甚至奥巴马连任时，美国国民都不允许他连任。不得不说，美国的歧视问题着实很严重。即使徐若冰想要与华裔撇清关系，连祖宗都不认，他依然会被美国的白人所歧视。